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达呼。今天的影片呢，想要来跟大家一起整理我的彩妆品。那其实我的彩妆品算多，但是应该没有到非常非常多，应该就是比一般人再多一点点。但是因为我这个柜子真的快要爆炸了，然后我想说，好像要找时间来整理一下了，所以今天呢，就想要来跟大家一起整理我的彩妆品。那今天整理出来的东西，我应该就是会分成2袋，我就拿这种袋子应该是装得下啦，然后一边呢就是想要丢可能过期没有办法用的彩妆品，我就会放这边。然后如果我觉得那些产品我没有用到很多次，然后我只有试用个1-2次的话，我会想要抽奖给你们，就是我想要分享给你们，因为有一些彩妆品如果要一直试用的话，其实留那么多我真的也用不完，所以我想说，如果还是好的状态的话，可能会想要分享给你们，所以我就准备一个这个袋子，然后里面就装可能也许可以送给大家的彩妆品，但是我也还没整理，所以我也不确定会有多少。所以呢，今天大家就一起来跟我整理。那我先跟大家分享一下，这个柜子是 IKEA 的 Alice 柜，应该是叫 Alice 柜。然后这个柜子大家应该都看非常非常多美妆 YouTuber 什么的都有在用。然后这个柜子我自己觉得收彩妆非常非常好用，因为它上面就是浅，然后这一格就比较深，然后这个第3格呢，我就是用来放我的底妆类的，就是像这样的可以站比较高的，我就会放这一格。然后上面2格就是唇膏啊、眼影盘，然后这个就是腮红盘，然后下面2格呢是更宽的，然后我是放我的一些保养品，或者是买保养品送的小样之类的，所以今天大家就来跟我一起整理吧。那我们就先从唇彩开始看，这边呢就是我全部的唇彩，然后比较长的我就是用这样倒着放，然后比较短的可以立起来的我就是会让它立起来放。然后这边是一些眼影盘的部分，然后假睫毛，其实后面还有眼影盘。那再来这个呢是腮红修容盘的部分，然后大家看还有这个Desi 的这个纸盒，因为我舍不得丢，然后真的也是超乱的。然后接下来还有更乱的噔噔，这边是我的底妆的部分，然后还有一些睫毛膏啊、粉饼啊、遮瑕，就是这个就是最乱的，然后也是我产品应该算最多的吧。然后再来这个呢，就是我放一些化妆品，不是化妆品，保养品，然后卸妆，就是一些小样或者是囤货的部分。然后这个也是很乱，这边就是比较些杂物，所以这边要整理吗？先不要好了，先不要。好，那我们就先从第一个唇彩跟眼影盘的部分开始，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今天的唇膏好了。既然都打开了，我是先用大配的唇膏打底，这个色号是 Friend N003，然后叠加这个 SAT 的5PM， 这个之前好像都有跟大家分享过了。你们看这些是 Innisfree 的，然后这个是之前很早期在拍片的时候试色的唇膏，已经都过期了，好像2022 6月就过期了。然后我记得里面有一支我超级喜欢的色号，这个13号色，我来试色给你们看，反正都不能用了，应该没差啦颜色。这个我超常高中的时候拍照会擦，这个颜色超漂亮，然后很显气色。这一支我很想要再买一个，然后它是会染唇的。再来是 Roman 这个旧包装的唇膏，这个也是过期了。它里面好像有一点点发霉，你们看它的这个管身，你有看到里面有一点白毛的吗？这个也不能用了。然后还好，这2支到明年。然后这个 YSL 的唇釉，你有看到我这个？它应该可能也是受潮，然后有一点点发霉的状况，就它的管身。这2支应该早就过期了，这2支它底下没有写什么时候过期，但是这2支是我好像高1的时候买的吧，就已经非常久了，所以这2支
我自己就是留着做纪念，因为这是我男朋友送我的，所以我不会丢，我就是留着做纪念，然后我也不会用。但这两支的颜色都非常非常好看，尤其是这个9号，再试色给大家看，带红的粉色，然后这一支也是非常非常的显气色。我就是刚开始化妆的时候，超级喜欢用这个9号。然后这个47号是因为我一开始去买的时候，他跟我说9号没有了，他就推荐我这个47号。这个47号我就不推荐黄皮擦。然后这个系列都是染唇的，然后它都是会成膜的，所以大家在用的时候要记得，在它成膜之前就先推开。这一支是 Maybelline 的，这支我好像只试色过一次诶。那这支我就送给大家好不好？因为这支我完全没有用在嘴巴上过。这5支培丽佩雅的唇釉也是我一开始拍片的试色影片的时候买的。它们已经过期了，这个是2022 11月就过期了，就是最近。然后我记得我非常非常喜欢这个4号色，它就是有点带红的橘色。这支也是非常非常好看，但是过期了。噔噔，你们看它染唇超级严重，而且它染唇是这种橘色。再来呢，就是这两支艾咪咪的这个迷你唇膏，这个之前也拍过试色影片，然后它好像有几支啊，它好像出5支吧，然后我把其他的都给我姐了。但是这个系列其实也过期了，但是因为我很少这种土色调的唇膏，所以我想说就留着，如果之后拍什么妆容影片，还是可以用到啊。因为我就是擦了，然后拍了就会赶快卸掉，所以这个我还是先留着好了。再来呢是这个 For You 2的爱心唇釉，它应该是唇釉吧，我记得这个 W35，我超喜欢这个颜色，但这个就不适合黄皮擦，这个也可以留。你们看，它也是会染唇的。哇，我这样子一边试色一边丢，要到什么时候？近期非常非常喜欢的 Desi 唇釉，然后再来就是这个非常非常可爱的这个小吊饰唇釉，艾咪咪的，然后它的日期到，哇，它日期在这个里面，哎呦，到2023 10月，这个我也只是试色而已，就是真的没有用几次，然后我就想要送给你们。如果大家真的介意我用过的，那就不要参加这个抽奖，因为在送出去之前我都会先消毒再送给你们，所以大家如果介意的话就不要参加好吗？又是一支 Innisfree 的唇釉，这一支我记得我超级喜欢，这个是4号色，是在这边。这个上唇超级显气色，然后它是有点带土调的橘，这支非常非常好看。然后但它有一点像唇蜜，就它有一点黏，所以就不太适合戴口罩擦。所以后来我就很少很少再擦这一支了，但它也过期了。这个超级怀念，这个是我一开始好像是第1支的唇彩试色影片，就是培丽佩雅这个系列。它也过期了。这个也是 Innisfree 的4号色，就是跟刚刚一模一样，这也过期了。我桌上其实还有一些化妆品，但是因为桌上那些化妆品都是我很常用，或者是现在在试用的，所以就那边就可以先不用整理。然后这些就是我淘汰之后留下的，淘汰很多，然后基本上都是过期的了啦。这个 For You 2的其实我也没有什么在用，但是因为它没有写效期，所以可能也没有办法送给你们，因为我也不知道它过期了没。唇彩的部分我们先拿起来好了。再来就是眼影盘的部分，这是超级可爱的镜子，好像是我买 Puzzle 的时候然后送的满额礼。这一盘一定要留。好 ，Desi 这个也要留。那眼影盘的部分呢，我几乎都要留啦。然后只有这一盘就是想要抽给你们，因为这一盘我真的很少很少在用。之前有拍过这个影片，然后这一盘我自己觉得它超级可爱，
就抽给你们。然后还有这一盒，这一盒是他们超级久之前出的眼影盘，就是还是这种铁盒的时候有没有？然后这个色号是微醺时刻。是像这样子，然后这个因为我是在超级新手的时候买的，然后这个颜色其实没有很适合新手，所以我自己根本几乎都没有什么用到。我想说，那就这盒也抽给你们好了。然后这个眼影棒的部分我已经用过，所以到时候整理的时候我会丢掉，所以这一盒也送给你们。它的效期是5年，它可以到2024，所以这一盒也抽给你们。那眼影盘跟唇膏的部分呢，其实就整理的差不多了，好像就唇膏的部分比较多要整理掉的。那眼影盘的部分，因为有时候要拍一些妆容的关系，所以我也不确定哪一盘我会不会用到，所以就只能先留着。再来呢，我们就到腮红的部分，然后因为角度的关系，然后这个不知道为什么它就是卡住了，就抽不出来，所以我就换了一个位置。那腮红的部分跟虚荣部分，其实我没有到很多啦，应该吧，但是就很乱，所以我们加油继续。这个 Daisy 的腮红一定要留，我爱 Daisy。希米的腮红前阵子有买1送1，大家有去买吗？我在我的 IG 有跟大家分享。这几个色号都很好看。那我在影片里面再跟大家分享一次，这个是 Himi 的3号，然后这个是 NARS 的高潮腮红，就是非常红的那一颗。然后哇，这个 Himi 的腮红壳真的超级难打开，反正就是这2个颜色非常的像。我再放上影片给大家看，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，赶快去买 Himi 的这个3号，超美，就打不开。太难开了。我今天的腮红是用这个佩丽佩拉的17号，然后我本来以为，因为这样看就是蛮淡的，但是我实际刷在脸上之后，它还蛮显色的。有吗？有看到吗？但它就不适合黄皮用，因为它的颜色如果黄皮用的应该会看不太出来。白皮用这一颗我觉得很好看，因为我今天用它我就有稍微的惊艳到，就觉得好像蛮好看的哦。那腮红的话，我觉得大部分其实都可以留，然后我整理出了这2颗，这2颗是大陆的一个品牌，然后他们的牌子好像有一点争议，但是我不太清楚是什么。反正这2颗，我就想说送给大家。大家如果介意的话，是这个牌子，可以去看一下。那如果介意的话，到时候留言可以跟我说，你不要这个，然后我就不会给你这个。然后它里面是有一点点，也不是一点点，它里面就是带闪的那种腮红，所以没有办法用在毛孔粗大的地方。这一颗是超级久以前丹尼表姐跟 Puzzle 出的修容。然后它的这个腮红我也有，它的唇彩之前很小的时候，刚开始接触化妆的时候不喜欢它的颜色，所以就卖掉，然后就留下这2颗。再来呢就是大魔王区底妆类的，这个真的超乱的啦，我觉得应该有蛮多要淘汰，因为有一些好像真的过期蛮久了，有一些粉底真的都没有写什么时候到期耶。你们看这一瓶。它有点油水分离了，然后这一瓶是我超级喜欢的一瓶粉底，它是巴黎莱雅的，好像是水光感的粉底液吧，但它里面有带一点点的小细粉闪粉，然后这一瓶真的放了超久的耶，它2018就过期了，但是我一直舍不得丢，因为我真的很喜欢这一瓶，然后。巴黎莱雅现在好像就是撤出台湾了，对不对？他们的彩妆品，因为他们保养品还是有，但是他们这一瓶我自己刚开始化妆的时候超级喜欢，但是这个也是要丢了。然后再来这一条好像也过期了，巴黎莱雅真的是回忆耶。然后 Kate 的这一瓶它没有写效期，所以我想说我真的也是放很久了，这一瓶我也不要了好了。不然粉底
过期用在脸上就蛮恐怖的。然后这一瓶 Kate 的零瑕机密柔雾粉底液，今年才买的，超级喜欢，可以不用丢。然后这一瓶是 Maybelline 的 Super Stay， 这一瓶我自己用起来没有很喜欢，但是因为怕之后拍影片可能还是会跟大家分享到，所以还是要留着。美肌乳这一瓶我很喜欢，有时候素颜然后不想要化太重的妆就会用这一款气垫，我自己很不喜欢，我好像才用几次吧。然后，但是因为气垫的话，我也不想要给你们用，所以这个我还是淘汰掉。然后这个也应该过期超久了，也没有2022，但是因为这个我放非常非常久了，我记得它刚出的时候我就买了，所以这一款也是要丢掉。我记得这一款它的妆感超级好看，雪酪气垫吧，我记得。然后 Misha 的这个气垫虽然还没过期，但是因为我自己也是放很久了，所以一样要淘汰掉。你们看，就是我连粉扑都没有用，因为以前我的习惯是不会用粉扑。哇，怎么那么难开？以前的习惯不会用粉扑，然后这一颗的妆效我自己也记得很好看，因为后来真的要用的产品太多，这些我觉得很好用，我就真的很少在用了。但是因为气垫这个我应该也放了2-3年了吧，所以这个也是要丢掉。我记得之前好像有拍过他们2个上妆给大家看，好久以前咯。然后再来是这一款艾咪咪，我还蛮喜欢的粉底液，这个也是今年才买的，就可以留。这一条是魅点的 BB 霜吧，这个我好像被 Katie 烧到，然后去买的，就真的妆感很漂亮。之前好像也拍过影片，但是又没有写效期，所以我之后真的应该要就是做个记号这样才知道它什么时候会过期。但是因为我记得这个也没有买很久，所以这我可以先留着。这一颗很尴尬，因为这一颗我自己觉得超难用，就是 Desi 的这一颗气垫，但是因为这个又是刚买没多久，然后也不能给大家，因为气垫我已经用过了，所以这个我还是再留着吧。然后这边藏了一个 Fresh02 跟鬼灭之刃联名的眼影盘，这个我记得我好像只是想要买来收藏的，我一次都没有用过。我们看，好啦，之后再来用用看。然后这一颗是艾咪咪的蜜粉饼，我跟你们说，它的这个粉扑超级难用，就是它会打结的那种粉扑，我们不喜欢这个粉扑，但是我觉得它的这个有一个塑胶盖，它设计的很好。艾咪咪的这个校色，这个我近期超级常用，近期就很喜欢它。再来这一条是1028的校色，它是我今年买的吧，但是我记得我用起来没有到很喜欢，所以就抽给大家。这个 ZA 的美白防晒霜，这个我一开始不会化底妆的时候，我就是擦它，我自己觉得它的效果很好，但是肤色比较蜡黄、比较健康肤色的话，这个用起来就会有一种泛白感，白皮比较适合用这个。你们看，还有一条美白防晒，就之前真的很喜欢。然后这个是 E2 的，它算是妆前精华吧，但是我自己觉得它的味道很臭。2022 11月26即将过期，所以这个我也不要。它的味道真的好臭，就是一个鱼腥味。你们看它这个妆前，它是推出来是这样，然后它推开，它其实会有一个很漂亮的光泽感，因为它里面有金粉，所以它就会让你的脸上有光泽感。可是它的味道真的超级臭的，臭到不行，就是一个鱼腥的味道，或者是你买到那种很臭的鞋子，那种什么淘宝买的鞋子，然后材质没有很好，就是有点鱼腥味加上很臭鞋子的味道，就是超臭的这个。然后再来这一条是雅漾的防晒，我记得它的防晒力好像很强，但是我不喜欢，因为它擦起来会泛白，然后它非常适合你去
海边的时候擦，因为它的防晒力很强，但是我不确定它是不是海洋友善。虽然这一条我没有很喜欢，但是想说如果之后出去玩要真的超级晒太阳，这个还是可以拿来用一下。再来呢，我找到2个完全没有开封的蜜粉，一个是 Maybelline 的这个蜜粉，然后我自己也有用。我记得当时候好像是买1送1还什么的，然后这个色号是5号，但是它已经过期了，可是我完全没有开过。它是到2022 7月的时候过期的，唉，这个怎么办？其实我丢给我姐，这个我再想一下。我本来想说可以送给你们，但是因为它过期了，所以。然后这个是1028的控油蜜粉，然后它没有过期，这个是到2025，所以这个也送给你们，因为我自己还有在用，就是用不完用不完，所以这个就送给你们。再来呢，我找到一个 Sofina 的这个是控油双效化妆水，然后它是小样。那它过期日到2023，那这个也送给你们，因为我也没有在用。接下来呢，就是第3层保养品的部分。这个是 Innisfree 的护手霜，它的味道是婚礼的花束，但是因为我的手真的很干，所以 Innisfree 的护手霜对我来讲没有那么滋润，所以这个也送给你们。然后超多的这个牙齿贴片。但这个因为我现在也没有在用了，然后它好像已经放了超久了吧。还有一瓶这个牛耳的茶树精油，茶树抗痘粉刺宝。那这个全新没有开过，那我也送给你们好不好？因为它到2023大概4月底，那这个也抽给你们。好的，大家，我已经整理好我的彩妆品了，有没有整理了4个小时啊？整理超久，然后现在变成就是很干净、很整齐。其实我的收纳方式就是会把这种小盒子放进来，然后装唇膏啊，然后或者是大家吃一些饼干剩下的盒子，我就都会拿来装这些比较零零散散的小化妆品们。这样子，这现在就真的变得超干净。那我大概整理出了这些彩妆品，想要抽给大家。那这里面的东西呢，有一些是我2手用过的，然后有一些是新的。所以大家如果介意是我2手用过的话，就不要参加这个抽奖。那在抽出去之前呢，我一定都会消毒过，所以大家有参加的话就可以放心，因为我都会消毒之后再给你们。那有些是新的，所以大家如果真的介意是2手产品的话，就不要参加这个活动了。抽奖的办法呢，因为其实我第一次办这种活动，我也不确定到底会有多少人参加。那我大概就是抽2到3个人给你们。我真的很想要回馈给一直都有在支持我看我影片的观众，所以抽奖的办法呢，就是订阅我的频道。然后追踪我 IG， 帮这支影片按一个喜欢，然后留言告诉我你大概是从哪一支影片认识我的这样子。那后面呢，你也可以跟我说，如果你在这支影片里面看到有哪一个东西是我要抽出去的，那你可以特别跟我说你想要那个产品。那如果刚好抽到的人都是想要那个产品的话，那我就是随机。详细的抽奖办法呢，我就会放在下面的资讯栏。然后因为也不确定这一支影片到底什么时候会上线，所以截止日期呢，我也会打在资讯栏。那如果大家有要参加这个抽奖活动的话，也可以先点开下面的资讯栏看一下抽奖的办法。那再重新说一次，就是这些产品都是2手的，所以介意的人的话就不要参加。那在抽奖出去之前呢，我一定都会消毒过，所以大家不用担心。这样子，谢谢大家今天陪我一起整理我的彩妆品们。那如果喜欢今天的影片的话，帮我点个喜欢，也可以订阅我的频道，也可以来追踪我 IG。那我们下支影片见，大家拜拜。